菜，一年就说吃也吃不了几次，家点也晒不了多少。节馋呐！大菜我们这儿有大饼，但是干菜我还是爱吃米饭，好吃啊，干菜好吃。岁数稍微大点的都爱吃干菜，主要这东西就是早前人们青黄不接触吃的，是吧？这是劳动人民智慧的结晶啊！大饼1块钱一角，一条鱼。哪儿的你是？哦，保定的。那天我去绿菜地看他们的，我那天你捂的太严了是。东东在保定呢，他不来蓄水。尝尝他们家的这回。干菜8块，干菜8块，干白菜8块。生菜。那天晚上吃了也没吃，我说这个了，往上吃吧。一条鱼。好嘞。干白菜是小白菜，阴干的，不是晒的，阴干的。就像硕硕那天问我，小白菜长大了，我就是大白菜。但是小丽长大了还是小丽，对，是吧，小丽？小丽长大了也是小丽。哦，有，感谢东哥，东东来了啊！东东怎么没开播？又没播哟。让我让他走。来。你要把北京的都找来了，你这一直播。找地方呢。行了行了，东哥。这大菜是。这回好好找个地方，东哥。就是干白菜。那些大型的吃的话，比这个家伙看对，看直播来着。阿姨都在看直播来着。这回好好选地方，东哥。别太着急，别太着急啊，东哥。好好选，高茶。今儿晚上是干白的馅儿，油炸干白的馅儿的大点吃。我不带走带走。油炸干白的馅儿的大蒸饺，我给阿姨先称一下啊。对，烤炸好了再说。带着走。感谢大哥哥。来，没得尝尝这小油馅子呀。能了。光关注你也得照顾你。谢谢。光给你点红心。谢谢支持。小鱼儿别整汤儿的咸。小鱼咸菜口清了不行。这真是辛苦钱了，你这家这一回不出正味儿。啊，辛苦钱呗。这个社会环境，这个经济环境，这个经济环境，辛苦钱能挣到就不错了，知足吧。行了，东哥，别着急，好好找，好好找。你多拍点作品，东哥。菜。对，你找着地方之后，我跟鹏说了，我俩去一趟。大哥，给人封个歌，给你拍几个作品，你赞着发。有饼也跟他要去直接啊。慢慢来，慢慢来。难看也得一套，一样。这个装猪蹄儿，这个也现场吃了个猪蹄儿，又过来买个猪蹄儿带走。好嘞。干菜。感谢支持啊！挺好吃的，爱吃就行。谢谢，太感谢了。你问问东东，我们收过他1分钱呢。嘿，那时候还给他开工资呢。
而且东东不管开到哪儿，我都无偿过去给他帮忙去，学什么都学。给他直播去。东东用的肘子料，你问问我给他要钱呀。东东用的好多调料，他不会弄，都是我给他提前炒好了。买不着小鱼儿，我起大早给他买去。什么叫朋？我发了个东西，我说呀，什么叫朋友啊？要像我一样的比大猪啊，蛮坏的，搞上的这拉下来这个。4碗菜1条鱼啊。好嘞。我发不出5节个。没事儿。是妈呀，这是个好名儿呢。然后呢，给他们弄这个。再来2份小咸菜。我们是干过饭店，干过好多饭店。好嘞，胖子。哎呀，所以说东东那儿那不管是小鱼咸菜、大炖鱼、肘子，跟我这儿都一样的。肘子料都是我给他炒好了，他能不好吃啊？期待着老铁们每天关注的一定点上关注，咱们家每天2场直播。今天一定期待着这个干白菜受欢迎，咱们看看用油炸做干白菜馅的蒸饺，看看今晚受不会受欢迎，会不会也这么多人啊？每天关注的一定点上关注，关注着朋子每天中午我们是10点40开直播，晚上是4点一刻那会儿，下午4点一刻开直播，每天2场直播啊！手上不忙的也帮忙给朋子点点赞。看的特别好，对呗。都盼着东东越来越好了，行吗？啊，东东好了，他师傅我脸上长光啊，主要是啊。但是你万事开头难，再有一个哪儿这个世界上哪那么多一帆风顺呢？是不？多经历点坎坷也不是什么坏事。我都特别看好东东，我们团队也都特别看好东东。良言一句三冬暖。带走是吧？这么拿，然后这个再放2盒。来，这个我要1份，你给我分成2份。好嘞，没问题，多给。味儿真不错，关注好长时间。你们是哪儿的姐姐？保定市过来的。过来了。我们家就是不做地地道道农家味儿，不放乱七八糟的东西，放真材实料。这小鱼儿，我们宁肯一夏天3个月不卖，我们也不用死的。什么时候有活的，我们才做呢。每个人跟每个人做出来都不一样，即使是在一个地方学的都不一样，吃的不赖就行了。在那儿要美女。文娜说胖子嘴损人不赖。文娜，你这不废话？没夸你，他夸喷子呢，没夸胖子。住海这儿喽？啊？住海这儿喽？住海这儿男朋友？好的，峰峰。看哥吃干菜了呗？嘿，吵什么？能在这儿吃，能在这儿吃啊！来，慢走。能在这儿吃，有桌小地桌。不小心吓了人家一跳。骨头扔出去了啊！好嘞。其实这骨头应该再啃。感谢肖战。一会儿我拿这骨头啃啃。好样的哈！今天炖的干菜啊，干白菜。
冷了天气，对，天冷了就是炖菜蒸饺吧。大油还是？大油没了。感谢笑对人生啊！呐，小姐来了哦。好嘞。